他在阮老母为着不爱生我，为了怕负担不要生我，他还没有钱去买堕胎药，去跟亲戚借了50块，买了两次堕胎药，吃了两次堕胎药我都没有掉。哇！后来我妈妈就没有再吃第三次。你住底下得来。对，所以我就生下来。我大概5、6岁的时候，我还印象就是我妈妈要煮菜，还去黄昏市场叫人不爱叠菜哈，我就立志我一定要赚钱。然后以前我们唱歌一场800块，以前有工地秀嘛，对对对对，有台戏嘛，最晚有人去做九尾庙会可以做到11点嘛，所以我刚想借我当时要背顶。6000几块。那时候那个时候没有10块钱，他已经买块地了。我人生25岁，我就买，我妈妈帮我买第一间房。我是从小哈，我就一直想赚钱。哎，为什么？从小我家庭环境不好，他在阮老母为着不爱生我，为了怕负担不要生我，他还没有钱去买堕胎药，去跟亲戚借了50块，买了两次堕胎药，吃了两次堕胎药我都没有掉。哇！后来我妈妈就没有再吃第三次。你住底下得来。对，所以我就生下来。所以有人问我说，你为什么这么伶牙俐齿啊？为什么你反应这么快？我可能是我细汉我吃到那个堕胎药。你妈我没讲，刚刚大家都没来讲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因为我从小就看到我爸爸妈妈很辛苦。对，我大概5、6岁的时候，我还印象就是我妈妈要煮菜，还去黄昏市场叫人不爱叠菜哈。就高丽菜脏脏的菜叶要剥下来，对对对。可是你爸爸不是艺人？我爸爸小学2年级他才是艺人哦，在我小学2年级以前他都不是艺人哦，是。对，所以我爸爸是他什么工作都做，去对头拉苦跳刷，哎呦，嘛去学摄影，哦嘛去做两个学徒学擦彩，什么都做了。一年换24个头家吃买给不渣渣，所以我从小就看到我爸爸妈妈那么辛苦，我就立志我一定要赚钱，所以。我读到国中毕业的时候，我妈说你够卡安乱，你应该要读个高中。我说不要，读书又不能让我赚钱，我就是硬是要去赚钱。嗯，然后以前我们唱歌一场800块，第一次出场你要就穿礼服，对，礼服完唱一首歌再脱一件，对，唱到第四首要变那个不辣夹，不辣夹泳装啦，对对对。然后呢，16岁的时候我瘦得跟猴一样，你不要乱形象请老了，中央自己抓高。没那么高哦，怎么办呢？礼服师傅就说，他说那你要特制那个看起来大大的 bra， 因为他在模拟 bra， 哦，一种是筋嘛，筋水饺，很硬的东西，筋掉这个用那个胶带捆啊捆，对，然后从这边，他比如说你是34C， 你就要变成32A， 所以他才有办法里面塞很多东西，这么紧哦。看起来足澎湃啦，看起来像个角度安尼喎。你先来烫完了，敢两只骨头干啦。是哦。哎呀，我就下去干那个大胶带。啊。那时候第一场去唱的时候不知道，回家的时候要把那个哎呀来胶被烫掉，哎，想讲那胶带给拉乱嘛。天哪！哇，六回了，皮都掉了。有讲，我们那时候4首歌800块，从早跑到晚。以前有工地秀嘛，对对对对对，跳舞台戏嘛，最晚有人去做九尾庙会，可以做到11点嘛，所以我刚想借我当时要背顶，你敢想看卖吼？我的同学还去读高中，还去读大学，对，我已经16岁，才一天想借背顶，一天8864嘛，6400，好，你看我一天，我那时候6000几块，六千几啊，我那时候那个时候的6000块才10块钱，他已经可以买块地了，对。你说我一个月这样 total， 你们都还在读书负债，我都已经赚了不知道几桶金了。哇塞！我人生25岁，我就买，我妈妈帮我买第一间房子。差不多，我们在聊的年代差不了多少。我没有，我们聊年代跟潘老师不太一样，一样。38万、40万就一栋房子，而且是1、2楼，还加车位、院子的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几万没有。我爸爸，我们高雄那个房子现在我。你是高雄啊？我们是台北小学2年级，我爸爸买第一间房子在中山区合江街。32坪4楼的房子，38万，现在对啊，你看价38万，真的啊，那个时候小学2年级，哇，那现在哇，不得啊，对啊，不过当中嘛是立个做辛苦的啦，你说那时候便宜，我们还是穷啊。那薛伟雄，你现在已经，他现在买倒了。什么叫买岛？叫买岛？有人买两个岛嘞？对呀，要了，不是三岛哦。真会耶！我来录影哦，我是做移民。没啦，我现在是选择我开心的节目，我对。哎，我就很艰难的，像外景游戏那个跑来跑去那个，我就没办法。是。我讲老公，你卖个去啊！你已经58回，对对对，没错。20几回，你拢生伊个岛啊，生两轮，生出来起了，我生出来，迄囡仔那是20几回，你怎么敢去走？你去走头壳是空的哦。真的。没关系啊，人生上半场已经那么辛苦了，接下来好好想。两谁啊？两谁？